原标题：司马家族一统三国后，才100多年，为啥就灭亡了呢？三国中的武将个个英勇无比，骁勇善战，军师也是足智多谋，神机妙算，比如诸葛亮、司马懿等。司马懿活的时间久，他们的后代还很多，最后还做到了统一三国，只不过不到100年，他们就被灭亡了。虽然曹操对他多疑，但是曹丕对他很是信任，他慢慢地掌握了整个国家真正的权力。最后他们家族成功当上了最高统治者，建立新王朝，一统天下。众所周知，能取得完全统一的王朝没几个，司马家的晋朝就是其中一个，还有他们体制的一些原因。当时晋朝刚建立，司马炎就分封很多诸侯。我们都知道，诸侯国都可以拥有自己的军队，因为统治者对少数民族的压迫，最后导致他们无法忍受，奋起反抗，俘获皇帝，诛杀贵族，导致了西晋的灭亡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这只是小编个人的看法，大家若是还是蛮疑问或者想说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小编也会多加改进，争取下次写出让大家更加喜欢的文章。关注小编，每天都会为你带来新的内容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